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给大家说一下白虎煞。白虎煞就是我们常说的左青龙右白虎中的白虎啊，指的是房屋右方有动土的现象，或是高出左方的现象。有宁可青龙高万丈，不可白虎一探头的说法。凡居住区域所犯白虎煞者，家人会多病，或是因病破财啊，重者会有人遭遇血光。一般常用的化解方法是在面向受煞位置放置一对开光麒麟便可化解，当然具体情况还要因具体的风水来对待，也要因人而异。